听我介绍一下好吗？这里1502房号，22年前，邓丽君来来回回住这里，2个月、3个月，我见过她。1993年2个月，1994年全年到1995年5月8号，这里小门我用的门送给她吃饭，送给她鲜花，鲜花她喜欢百合花。送给他水果，水果他喜欢的芒果、山竹。邓丽君她用的门，她进左在大门，我进左在小门。为什么有2个门？总统套房。22年前到现在，地毯、电视我们换过了。邓丽君她坐过的东西，沙发一样没有动过，没有换过，可以进去，可以拍照。慢慢看，慢慢拍，慢慢参观，好吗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你好。不客气，不客气，慢慢来参观。你要看呢？要看一点吗？看自己。啊，我不用。好的，不客气，慢慢看，慢慢看。Thank you.